受健康社区妈妈队所带来的全民丰台课。
下的路，快来猜呀猜，路边的野花别猜，身边的小人我们都猜跑，不好的运气统统都猜掉，太多的烦恼全部都猜走，快乐的节奏我们猜起来，猜猜猜猜跟我猜，所有不爽不快我一脚踢开，猜猜猜猜跟我猜，猜得浑身自由自在，停不下来，哎呀妈呀停不下来，谢谢享受健康社区妈妈队所带来的精彩演出哦。从刚刚他们演出可以看到，他们每一个人呢都扮演着不同的角色哦。那大家呢扮演不同的角色跳着这个台客舞，代表的呢就是我们台客文化真的是平易近人哦。台客文化呢是台湾非常具有特色。我们现在恭喜我们的优胜队平雅享受健康社区妈妈队。男扮女装哦，来演出哦，牺牲非常的大哦。那也恭喜你们获得了优胜奖。那我们现在请我们的副座可以来分享。大家太热情了，他们说要先拍照，拍照比较重要。装啊，要不要请里长来帮我们讲一下，怎么会愿意这么牺牲？还有掌声啊，我们先掌声好吗？一切都是假的，业障，业障。里长很幽默，请大家再次给他热情的掌声。好，谢谢里长，谢谢。谢谢里长。